在以往的比赛当中，高指导，以您对这两名运动员的了解的话，在看到今天结合两个人开场之后这段时间的表现，您认为这场比赛谁的胜面更大一些？这个按照以往的战绩，特别是近年来战绩，应该是林丹的胜面应该是比较大。10-13。但是陈玉不管怎么说，他是作为一个非常有实力的运动员，而且是连续拿了2届的全国冠军，所以他整体的实力应该说还是比较强的。特别是对，特别是在这个赛制改变以后啊，现在直接得分。所以说，像他这样类型的运动员，就是打进攻的这样的运动员，他还是有机会。但是现在问题就是说，他能不能够控制好球？所谓控制好球，就是说他能不能够减少林丹这个突击的机会。如果他控制不好，你看像这样的球，给林丹抓住机会，而且球不厚。林丹起跳以后啊，他的下来的球还是威力很大的。对，实际上比赛就是遏制与反遏制的一种对抗。那么如果说你遏制住了对方的特点的话，使自己的特点充分发挥，那么在比赛当中你就有可能取得胜利。但是如果你再跟着林丹的节奏在打，再跟着林丹的打法让他随意发挥的话，这样的话你就很危险。对。如果是说他的球控制的好，比如说他底线最起码呢能够到发球线后面去，这样林丹呢也不敢轻易的去打突击球了，因为毕竟球厚了以后，他突击变成了上网就比较吃力。那么在半决赛当中，陈玉是战胜了小将陈金，据说也是发挥的非常出色。又出界了。18-10。在相持球的能力方面，今天看得出陈玉在和林丹的对比上还是存在着一定的差距啊。对。Service over。我看得出，就是说两个人的后场突击能力还是比较强。11-18. Wipe the court, please. 林丹的接杀球经常会出现这样的一个飞身救球这样的一个动作。这样的运动员在比赛当中，特别是让观众看了之后感到很兴奋。对，比赛看得很过瘾。11-18. 一直想控制往前，但是林丹反控球能力还是很强。12。林丹的突击下网，那实际上这个球对于林丹来说也是个机会球。如果这球能够控制好的话，这个基本上对陈玉是没有任何的救球机会。对，成功的机会还是很大的。18-12，目前是林丹暂时领先陈玉。落拍，控好落点。正手一个往前的吊球，带一点滑板假动作，是林丹在判断上稍微有些犹豫。对。那么这种稍微的一些犹豫的话，就错过了击球的最好时机。接外了。Service over. 19-13. 实际上这球林丹还是比较冒险的，球不是很高。这实际上也就是这个意思。20. Game point. 13.
Game. 比分上应该是比较轻松的。林丹在第一局的比赛当中是以21比13耗时16分钟战胜了陈宇。那么将要进行的是双方第二局的比赛。那么全英羽毛球公开赛男单决赛，林丹对阵陈玉的比赛，目前将会进行第二局的比赛。在第一局比赛当中，林丹是以21比13首先拿下一局。那么在第一局的比赛当中，在网前球方面，林丹是拿下了4分。Second. 陈玉第二局呢，我感觉到他这在进攻方面应该是加强一点，因为他一味的跟林丹拉的话，他现在拉球没有林丹一个稳，再一个质量高，所以他这样的变成林丹容易造成那个突击的机会，刚才也是很明显的。那么第二局比赛开始，双方也是交换场地。目前在屏幕下方的是林丹，在屏幕上方的是陈玉。控制往前，调后场。Service over. 1 all. 陈玉的这次杀球非常果断，对，还是应该是打在界内对啊。你现在你跟林丹打，你只能够是通过快速的抢网，多打进攻，你才有机会。哎呀，这是一个机会球。Service over. 应该说他还是稍微着急了一点。那本来这是一个很好的得分机会。陈玉防守还是很稳， 3 但是往前没控制好。有时候运动员在场上就是说，想多打进攻，就必须要有往前的这个控球，逼使对方挑。往前如果是控制不好的话呢，人家不是挑球了，就是等于是推球，这样的感觉就不一样了。所以有时候要求还是比较高的。你看像这样的球，这次又是在网前球上面，对他想戳的比较贴网，逼林丹挑球，但是有些这个稍微控制不好啊，手上感觉稍微控制不好，拍面角度掌握不好的话，就容易造成这个失误。对，在第二局比赛开始之后，林丹获得的前4分当中，其中有2分都是陈玉出现这样的一个情况送给对手。林丹也不着急，反正是机会不好。Service over. 是在慢慢的调整，然后是暗藏杀机啊。对他，但是他一有机会，他那一拍抓的还是比较快的。擦下来，你看到在陈玉的身体左侧有一个很大的空当，对，稍微出了一点。实际上这个球他还是我们说就是很具有这个杀伤力的。确实林丹的攻击意识非常强。那么看到这样的一个机会出现之后，也是很敢打。Service over. 5 2. 刚才通过林丹往前的这个动作，也看得出他往前球非常自信。在这种网前球的控制能力上，这就是显出了差距。哦，6 2.
在第2局一开始，林丹就是以6-2领先了。刚才陈菊头顶这个对角这个球，这个技术啊，跟林丹比较起来就很感觉明显是有一定的差距。7-2。还是差很远呢。这个陈玉又是出现了判断上的失误啊。对。那么陈玉这名运动员是1980年出生，身高是1.8米，是来自广西的运动员。